蔡英文上台以来呢，那台湾地区是常常以大陆为假想敌进行相关的演习。30号，台当局的军方呢，再次是自演自导自编，进行了一场所谓的大陆攻台的演练。那当局说是以这样的方式来让民众能够安心过年，但与此同时看到的是数万在大陆的台胞担心今年过年能否按时的顺利回到家。为应对解放军绕台常态化，30号台湾花东防卫批示部特别进行花莲港反突袭演练，训练空中与地面兵力协同作战，脑补所谓击退解放军。F-16 划破花莲天空，进行地面征召，探查可疑对象。根据台媒的报道，台军的应对流程是这样的：担任守备的部队花防部战斗部队，先以 F-16 战机空中战场征召方式对花莲外海不明舟艇实施侦查，之后由空军防空营以天兵雷达车及麻雀导弹模拟接战及击落企图向港区接近的大陆机群，随后花防部战炮排、侦搜组、陆军航特部眼镜蛇攻击直升机、机部战斗队等都一一出动秀战力。一般西岸的部分是以反舟波的部分来作为实施防守，那我们的部分是预抵于登陆之前，先抵于海上。台湾过去的防务啊，一向是重西轻东，但是呢，自从这一年多以来，解放军的海空军呢，很轻易的可以突破第一岛链，到台湾的东部的海域进行演训，所以蔡英文感受到必须加强东海岸的防卫能力，而且东海岸本身还扮演了一个要跟美国、日本的外援的力量来相呼应的一个特别的意义，所以蔡英文要防务部门呢，把一些导弹的部队、把战机群也移往了东海岸，而在东海岸防卫能力里面，它有两个很重要的港口，一个就是花莲，一个是台东，而两者又以花莲特别重要。所以这一次选择以花莲港作为一个演训的基地，显示代表现在台湾的防务部门对于解放军从台湾的东部海岸进行攻击已经有所认知，而且有所防备。同一天，台湾空军还在台东进行联合作战操演，除安排 P-3C 反潜机 F-16 型战机投放热焰弹，模拟对海面来犯目标实施侦搜识别及攻击之外，已退去第二线的 F-5 战机也执行模拟紧急起飞及战机起降等任务。又是空中火力压制，又是榴弹炮狂轰滥炸，又是狙击手百米击敌，剧情可谓跌宕起伏，令人惊叹台军天马行空的脑补能力。台湾防务部门负责人此前曾表示，在春节之前举行演习是为了让民众安心过个好年。环球时报则评论称，放弃台独才是过个好年的唯一途径。更有台湾网友讽刺道，请问陆军有信心可以撑多久？敢不敢发誓大陆打来时不投降？事实上，自蔡英文就职以来，岛内的各大演练就常常以大陆为假想敌。2017年7月，台湾安全部门主导的年度政军兵推就出了个神剧本，模拟大陆突袭台湾，维安特勤车辆护送蔡英文紧急撤离。同年2月，台湾军方模拟大陆对台进行所谓斩首行动，演练台湾当局领导人乘直升机撤离，把家底出尽，做了这么一场联合演练，目的何在呢？防务部门的发言人说，是为了让民众安心过个好年。我听起来觉得刺耳又好笑。我认为不是给民众安心过好过年，是让蔡英文安心好过年。蔡英文其实对于解放军可能武统台湾，可以说怕得不得了。我常讲，他已经怕到食不甘味，夜不成眠。不但是蔡英文怕，连台湾的防务部门呢、现在也像惊弓之鸟，真的进入了风声鹤唳、草木皆兵的阶段，有了被武统的迫害妄想症。我都开个玩笑，我说解放军都还没有来，蔡英文跟台军呢、已经自己被自己吓死掉了。其实很简单的原因，第一个，做贼心虚嘛，你蔡英文自己搞台独吧，要以武拒统嘛，要跟大陆搞对抗嘛，现在你自己自食恶果嘛。那第二个就是两岸的军力的差距实在是非常的大，非常的悬殊。另外一个，在美国口惠而实不惠的情况之下，
台军一定是孤立作战，在孤立作战之下，台军是毫无胜算的。针对台当局各类攻台脚本，国台办曾表示，台独权势及其破碎勾当，则是台海僻静不变的最大威胁。而在31号例行记者会上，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表示，大陆会以最大诚意尽最大努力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但也有能力挫败台独分裂图谋。我们坚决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有坚定的意志、充分的信心和足够的能力，挫败任何形式的台独分裂图谋。台湾方面说，举行军演是为了让民众安心过年，然而大批台湾同胞连能不能回家过年都还不知道。由于台湾当局卡大陆航空公司春节加班机，已订票的台胞不得不退票或改签，这个春节预计50,000人的返乡之旅将是人在囧途。台商杨太太来上海14年，她和先生订的就是东航加班机，听到班机取消的消息，她忍不住想哭。真的很想哭，真的很想哭，真的想哭啊，怎么办呢？我先生的票已经，谢谢东方航空让我们免费退票，孩子在台湾等着我们团圆，请问作为家长怎么想？你想那些孩子怎么回去过年？一年就那么一次回家，我们回家路好遥远。你要不要想想看，你在外出门打工的心情？蔡英文，你下台吧，我想罢免你，真的。面对大陆台胞和岛内媒体铺天盖地的批评，台当局提出若干替代方案，概括起来就是改买其他航班到临近机场搭机，飞到福建沿海坐船去金门，再回台湾，转经港澳回台湾，甚至不排除用军机从金门送人回台湾。因为春节加班机取消了176班，现在军方严拟要以 C-13洞运输台商返台。 C-13洞长12公尺，宽3公尺，但是座位非常的狭小，只要像这样一转身，可能就会影响到旁边的乘客。但是大陆台胞对此的反应是呵呵，你要用军机来接我们，请问在哪边接？金门呢？你有本事你就让我们在台湾上海直飞，你军机飞过来接我们回去啊。然而就在春节加班机还没解决的时候，台当局变本加厉，又威胁或进一步砍掉东航下航定期航班，岛内舆论一片哗然，炮轰当局毫无下限。淡江大学教授包正豪就发文表示，倘若交通部门真的减定期航班，受创最重的是台商而不是大陆旅客。交通部门威胁要砍定期航班，试问到底谁倒霉？还有台湾网友评论，民进党执政什么事情都为选票考虑，是台湾的大灾难。如果台湾方面胆敢进一步把主意打向两岸定期航班，那么使2008年以来两岸同胞共同努力得来不易的两岸支行局面遭到破坏那么我想他们一定是千古罪人。蔡英文把一个本来属于大陆内部事务的民航的问题，硬是把它作为一个政治操作，他的目的很简单，就是要逼迫大陆跟台湾进行官方的协商，好对外吹嘘说不需要承认九二共识，两岸也可以突破僵局，然后来帮他提升低迷不振的支持率。这是蔡英文本来的阴谋诡计啊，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啊。可是没有想到大陆根本不为所动，这一来让蔡英文当局可以说是骑虎难下，恼羞成怒，所以才会说嘛，说下一步很可能把东航跟下航的正常航班都砍掉。很多的台商都怒骂蔡英文，认为蔡英文这个做法已经到了丧心病狂的程度。蔡英文真的敢这么做吗？我不认为蔡英文敢这么做，但是小动作一定有，用政治操作激起民粹嘛，这就是蔡英文在打的如意算盘。可是我认为这一次蔡英文的算盘是不错了，不但没有达到他预期的目的，反而到最后引发众怒，这样的一个所有的后遗症蔡英文都必须要买单的，民进党都必须买单的。我认为蔡英文这么丧心病狂的胡搞下去的话，他的政权的崩溃已经指日可待了。